接着我们要跟各位谈的事情是，你说海洋会长大，有什么证据？有什么证据？第一个证据，我上面讲过，这条黑黑的要用有没有？黑的，大西洋两岸的海底地形大致对称，很正常啊。冒出来，推两边，冒出来，推两边，两边应该差不多，对不对？所以你看那条黑黑的，是不是大致对称？所以大西洋两个海底地形大致对称是我们的一个证据。这个是我讲过，是个考过的。海洋地壳都很年轻，都没有很老，为什么？老地壳都回家了，拉回去，海沟处消失了，海沟处消失了。中央脊最年轻，两边越来越老，还正常。中间长新的，老的推两边嘛，所以两边会越来越老，就符合海底扩张的结果。OK， 沉积物也是一样，中央脊几乎没有沉积物。旁边沉积物会比较厚，也对啊，因为你放越久，沉积物就会越多嘛。刚长出来就没有沉积物嘛，很正常。OK， 然后呢，这个是高中重要的证据，国中不重要，不教。就是地球有磁场，小学念过了，下学期以外也会教地球有磁场，所以这里岩浆冒出来的磁性物质会顺着当时的磁场排列。然后我发现。大西洋的这个石头撞在两侧的岩石，记录了当时的磁场方向，它在转圈圈，它有转圈圈，叫微地磁证据。这个是在高中重要，国中没教，没教。好，这个浅源深源，这个我们后面会跟你提，为什么会是浅源，为什么会是深源，然后呢，为什么是好？为什么会那个，它会跟那什么上升下降呢？会有一些关系啊，会有一些关系。OK， 好，然后呢，这个也是跟热对流有关系的啊，热流量中央脊冒出来最大，海沟都最小，这是简单的一些说法。OK， 好，这是跟你用文字讲整个海底扩张的过程。海洋地壳是玄武岩，所以玄武岩将从地海里迸冒出来，然后拉开，然后就像东非裂谷，地理会教学测考过，东学测考过，东非裂谷喷出来分两边，喷出来分两边，因为这个时候海水还没有灌进来，所以不叫做中央脊。好，中央脊顶部也是裂谷，可是这里只能叫裂谷，因为它没有海水还没有进来。然后呢？就会开始有点分开，分开，但是还没有完全分开，像红海，像红海，然后就分开来了，但是还是不大，还是不大，这叫做像挪威海面，然后就越来越大，这边大西洋，这边大西洋，这是用文字写，用图来看，岩浆冒出来，地壳扭曲变形。开始要往旁边拉，然后崩塌就形成裂谷。目前还没有海水，东非大裂谷学测考过，因为地理也有教。OK， 然后就越来越分，就会有小小的一点点海水进来，然后就越来越大，变大西洋。中间的三角叫做什么？中央脊，中央脊叫做中央脊，这、就是它整个的过程，大概是这样子。像这个影片的红海张裂所显示的，好，影片里面红海的分开，好，红海在这个位置，就是阿拉伯半岛跟非洲大陆之间，藕断丝连，上面还没有完全分，啊，还没有完全分开，以前本来是合在一起的，大概在3500万年前，这里面的动画显示，它的图的显示是一样的，只是变成影片而已的哈。冒上来，分开，然后呢，海水灌进来，然后越来分开，然后以后会变新的大西洋，啊，以后会变成一个新的大西洋，就是这样子，这就是红海张裂的状况，红海张裂状况，这影片大概是这样子 ，OK。海底矿学说听起来很美好，可是个小问题，你冒出来的新的海洋地壳只有一点点，对不对？薄薄的一点点。
旁边的老地壳已经很大很重了，你的新地壳怎么推开老地壳？你的意思是说，你跑到日本，被五六个相扑选手压在地上，就一伸懒腰，砰，他们全部弹开，啊，是这样吗？那你这样的单薄的新生海洋地壳，怎么有办法去推开老地壳呢？那这样，为了解释这件事情，就有个新的学说叫做板块构造学说，就是我们后面要跟各位教的重点。板块构造学说 ，OK， 就是我们跟各位介绍一下整个海底扩张的过程以及它所的证据 ，OK。